好了，我知道，回头再说吧。孙总，这儿没有白兰地，只能请您喝咖啡了。这是刚刚发过来的发货单。真不是罗总故意压我的货？确实是海关临时稽查。按照合同，这属于不可抗力，我们公司没有责任。但是为了解除您的顾虑，同时也表示我们的诚意，已经让总部补发一批货空运过来了。如果飞机不爆炸的话，您应该是在后天之前收到这批货。看来是我误会了。海关那边，我们也在找人及时疏通。下一批货应该是在2周之后发到您手上。房小姐办事真是雷厉风行，我很满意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孙总。其实这就是代理的作用。的确，直接和总部合作确实可以省下一笔佣金，但是您同样要承担政策、关税、汇率、运输，还有贸易壁垒等等方面带来的风险和损失。打个比方，如果这批货不是海关稽查，而是船沉了，所有的损失都是由我们代理方承担的。看来货损的问题的确是难以估计啊。没错。另外，虽然我们公司和曼秀的协议就要到期了，但是凯盛跟浩达的合同还没有到期。到时候，您有可能会损失一大笔的赔偿金。这个我也知道。既然这样，那谈判的事情还是按照原来的计划继续进行吧。其实啊，说到底就是一个利润问题。只要你们能够在佣金方面稍微降一降，我们愿意重新谈判。再说都是中国人，大家沟通起来不是也方便吗？你说是吧？没问题。这个建议我会转达给罗总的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找方总，他不在。我有很重要的事情找他，他真的不在。事关你们公司今后的发展问题，所以我今天务必要见到他。对不起，他真的不在。我能进去看看吗？不行，您没有预约。我在这儿等他。好。小北，我就问问你啊，那沙发是紫色的，可不可以啊？行，只要是你买的。哼，你在哪儿呢？我现在跟李李去圣水寺路上呢。啊？去寺庙干嘛呀？祈求我的编剧事业起死回生，还有祈求酒吧生意兴隆。哎呦，周小北你真行，亏你受过高等教育，科技都这么发达了，还搞封建迷信活动，功利主义者。我怎么功利了？你把未来寄托在看不见摸不着的东西上，有意思吗？将来要生小孩，是不是还要进行生殖膜拜？你这嘴里都吐不出象牙来。行了，我不跟你说了，那我就买这沙发了啊。拜拜。文静找你有事儿啊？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沙发的事儿。听说你要去寺庙，是不是鄙视你了？哼。还在。这白色衣服，黑色裤子。对对对。好。
既然方总不在，我就先走了，我改天再来。再见，再见。方总，哎呦，你疯了你啊！竟然进我们男厕所来了啊！哎，我只占用你几分钟的时间，说完我就走。还是关于曼秀的事情，是。你别费口舌了，我这边已经决定直接和外国的供货商合作了。是吗？对呀。您可能还不知道，凯盛的孙总已经答应我们参与曼秀总部的谈判了。我这就给孙总打个电话。我劝您还是不要打。目前国内只有你们2大经销商，凯盛负责北部，你们伟成负责南部。北部的销售额今年一直都比南部要强很多，而且据我所知，孙总一直都想扩大市场，争取做唯一的经销商。这不可能，我和你们是有合同的。正是因为有合同，您才应该跟我们一起参与谈判。罗总一直都想以和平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。如果您违约在先，越过我们私自会见供应商的话，那我们也没有办法，咱们只能在法庭上见了。一旦我们跟曼秀的谈判有了进展，我保证，您不会再得到这个产品的经销权。即使孙总不做，我们也可以找到其他的经销商来取代你们。啊，不好意思，麻烦您到女厕所去吧。你觉得这里是适合谈判的地方吗？反正最差也就这样了。如果您同意继续谈判的话，我保证下一个环节一定比这个好。好吧，那就谈吧。但是我觉得你们的希望不大。方总，谢谢您对我工作的支持。我希望您在我走了以后，能跟罗总通个电话，知会一声，因为罗总现在正在考虑合作选择的问题。如果我是您的话，不会冒这个险。打扰了。罗总啊，好久不见呐！你今天怎么样？好。2个经销商都给我打电话了，说他们愿意让我们参与谈判。王源，干得不错啊！这么短的时间，就凭你一个人，想不到啊，想不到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多谢罗总夸奖。张总跟我说你能力很强。但是我还是没有想到，这么难啃的一块骨头，让你这么短的时间一下就啃下来了。我喜欢啃骨头。孙总已经明确提出要求降低佣金比例，就是方总他们的意见还不太明确。这个我想过了，接下来我们应该争取和曼秀总部达成一致，先保住我们在国内市场的代理权。你的思路很对，你做得很好，我也兑现承诺。下周1，你去人事部核经理那报道吧。谢谢罗总。先别得意，试用期3个月，在这3个月里，曼秀那边随时会有人来，你要协助我完成这次谈判。好，我会尽力的。愣着干嘛？走！小面，快点儿，走啊！走。哎，你说王源要来约咱俩什么事儿啊？要么就是成功了来感谢我，要么就是失败了来还我酒。无论怎么样都是好事。你这没有良心的，心里就想着那2瓶酒。怎么样？2家经销商都已经谈妥了，而且罗总也答应我，让我下周1去人事部报道。不过我试用期是3个月。牛！哎，这想法管用了。
道你们是在激我啊！你当时都快把我气疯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事后才反应过来。哎，我说韩文静，你为什么什么事儿不告诉我？你明说不就行了吗？你害我去那儿丢人去。哎，韩文静的，你怎么不直接让他装的去药酒呢？谁让他假装呀？就让他真去的。再说没有我这个方式方法，你能有今天的成绩吗？也是王源，估计你也演不像。你好好感谢他吧，这主意都是他出的。哼，贱人，就是矫情。小主，我怀孕了。哦，说是皇上的还是公公的？想必是极好的事情，告诉他。能说啦？哼哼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，韩文清去了程晓峰的家里，然后爬上了那张渴望已久的床，然后就然后呢？我就怀孕了，而且是在他们俩分手之后。哎，你说了不许说的。不是韩文静，你真怀孕了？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噜啦噜啦嘞，我要当妈妈了。半年不到，来了4趟，结婚离婚，又结婚又离婚。我干了这么多年，没见过你们这么捧场的。哎，保重啊！好好照顾他吧。客气了，再见啊，前辈。拜拜。喂，回来了。好，我正好找你有事了。好，一会儿见。嗯。哥，哟，几天不见你变帅了。坐。度完蜜月了？读完了。真出息啊！在外面搞了那么多事儿，婚都结了，我一当哥的最后一个知道。你觉着我有脸面对咱妈咱爸吗？啊？行了，咱不说这个了，这不都过去的事儿了吗？现在我找到了最合适的归宿，你不是应该为我高兴才对吗？什么？咱妈放我这儿的，说结婚的时候送给你。真的啊？还是妈对我好。哇塞，金的。我说啊，你长点心啊，没事跟樊斌有时间的时候回去看看咱妈咱爸。我跟樊斌，我俩不在一块儿了。什么叫你俩不在一块儿了？那。刚度完蜜月就离了？小点声行不行？准确的说，我俩蜜月还没度完呢，就准备离了。李李，李李。没了呢。他放哪儿了？
放哪儿了？还跟我学资本主义那一套。喂，妈。好啊，随时欢迎过来。哦，今天不行，今天我不在家。对，除了今天，哪天都可以。好。回来了。还没睡呢。你去哪儿了？酒吧装修还剩一点尾巴，今天终于弄完了。哦，对了，我今天去见李蕊了。哦，他跟樊斌度蜜月回来了。回来了。去的时候2人，回来的时候仨。李蕊怀孕了。想哪儿去了？李蕊又带回来一个人。什么叫又带回来一个人？他跟樊斌离婚了。别笑。你不觉得特别搞笑吗？樊斌以为名字是他们家改的呀，他应该办一贵宾卡，给他打个折呀，报个名呀，报个名。你知道吗？李蕊跟樊斌他们俩去了海南。遇到个什么岛主，极其浪漫。你别笑了，那岛主自己买了一个海，一个人住在岛上，装什么黄老邪。哎呀，李蕊认为一见钟情，这就是他的真爱，要跟人远离尘嚣，沉溺在里面，我都快气疯了。我这叫做浪漫的遇上更浪漫的，激情的遇上更激情的。樊斌这回可真是惨败呀！哎，你都不惊奇啊？我早就想到了。他不会又回来找你吧？有可能啊。哎呀，这不行。我不会理他的。对了，李李。我爸妈这2天要过来。真的？太好了！我下厨做一桌子菜，他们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我一定要留一个勤劳能干、正能量的第一印象啊！关键是。怎么了？我爸妈还不知道我跟樊斌离婚了。没事，我不是后天就回家住了吗？等着你跟叔叔阿姨说好了，我再出现啊。你别多想啊，我主要是怕我爸妈。哎呀，好了，我有那么小心眼吗？大气。哎，明天我约了平安保险的人给酒吧上个保险。酒吧还上什么保险啊？这不懂了吧？失火、财产问题，有什么损失，那咱们都是有保障的。哦，你懂得真多。崇拜吧？特别崇拜。那你早点休息啊 ，Good night。不耐他，今天晚上我要跟你一起睡。
今天晚上啊？对呀。不是，明天酒吧还开业呢。择日不如撞日。哎，早点睡。不是这我。好呀。李白请，李白请，谢谢。先生您好，我是平安财产险的。哎，你好，咱们联系过。来，坐。哎，行，恭喜发大财啊！哎，谢谢。您看一下，这是我们为您定做的保险方案。好，来看一下合同。好，没问题。这个是我们条款，可以参阅一下。行，可以。好，如果没有问题，给我们签个字。好嘞。好，谢谢。祝您开业大吉！以后有什么问题可以随时联系我。好。来，慢慢吃。好，来，都别客气啊。谈崩了，你不会跟你爸妈摊牌了吧？我有那么傻吗？你不傻吗？我还什么都没说呢，就被他们吓得半死。我要全说了，老爷子还不跟我断绝父女关系啊？我用后脑勺都能想明白，你爸你妈能同意吗？哎，你怎么打算的？我啊，相亲。樊斌，你叫来的？你叫来的？哟，来了啊！今天听那个同事说你酒吧开业，过来祝贺一下。这2天太忙了，忘了邀请你。叫来的，谁叫来的？他怎么来了？不会是找你的吧？那我过去看看。冷静。开张大吉，生意兴隆。谢谢。你不用管我了，啊，你自己忙吧。行。哎，哥们儿，好久不见。樊斌，一会儿喝一口啊。你叫他干嘛？要不然干嘛？一边站一个，牛郎织女啊！好久不见。既来之则安之坐吧。你又离婚了？哎呀，你真是离婚达人呐！1年之内结2次离2次，挺刺激的吧？下次什么时候啊？我们公司也承办婚礼。可以啊，你什么时候啊？到时候咱们一起呗。我和你，小北都不要了，我来要吧。怎么样啊？最近？挺好啊。小北，有时间咱们俩单独聊聊吧。就在这聊吧，又没有外人。要是复婚的事儿，那就算了啊。你跟李李还好吧？哎，他们俩挺好的，快结婚了。真的，李李，来，你问他。实在照顾不周啊。照顾不周啊。哎，你这西服挺好看啊，得体。咱们一起喝一个吧。啊，来。不用了，我先走了，你们坐吧。别，你刚来啊。开张大吉。拜拜啊。嘿，你有病啊？你有药啊？你回去吧，不用送了。你跟李蕊的事儿，他都跟我说了。他有什么做的不对的，我这当哥的替他道个歉。事儿都过去了，你也别记恨他。我不记恨他，我们俩本来就不合适。听说你跟小表结婚了。你们要的酒是？王媛啊，你猜樊斌刚才跟我说什么？说什么？他说我跟小表结婚了。不是吗？我们大家都听说了。你们听谁说的？小北说的呀。他说你要向他求婚了。哎，几克拉的？啊，来了。
王先生吧？哎，你好，我是韩文静。你好，哎，坐。啊。守时是帝王的美德。实在不好意思，今天太堵车了。这个时间出来，怎么可能不堵车呢？应该早一点出来吧？你晓得吧？我就要一个这个吧，再帮我加一杯冰水就行，谢谢。这位先生，请问您点什么？等等啊！哎，这个炭烤菲力牛排有几块？1块。这一块有多大呢？就正常牛排那么大。正常是多大呀？大概7、8公分吧。有我拳头这么大吧？差不多。哦，还可以，就这个吧啊。你会做家务吧？不会做家务的女人就跟不会赚钱的女人一样，怪不得到现在还没有嫁出去。王先生，你很会挣钱啊。这个是50万，5万1个月啊。我们中产阶级都算年薪。嘿，你还有什么要问的吗？虽然我们没有说太多的话，不过通过这顿饭的气场，我大概可以得出结论了。是吧？什么结论啊？1，我不喜欢女人迟到。2，你吃饭的速度太快，搞得我很紧张。我觉得我们俩不大合适。你没意见吧？我也觉得我们俩不太合适。那要是你不介意的话，咱们俩还是 AA 制吧。不用 A 啦，你们中产阶级挣钱多不容易啊！这顿饭我请啊，千万别跟我客气啊！我先走了，拜拜。我今天遇见你啊，我真是太感动了。我相亲这么多年，总算让我遇见了一个漂亮的。那您能先别哭了吗？我跟你说，你就是我心中的女神呐。你能不能别哭了？你这些年相了多少次亲了？怎么给伤成这样了呀？我一共相了5次半，还有半次啊？那半次人家就没来。我跟你说啊，那头一次相亲给我介绍一小学体育老师，那身高1.95米啊，那拉着我在街上走，那就跟见个小鸡崽似的。第2次啊，是一公务员，身高没问题了，可是那体重，那整个人就是一正方的，你知道吗？最狠的是第3次啊，伤我伤太深了。那人长得，从正面看分不出男女，从后面看还分不出男女，你知道吗？这出来简直就是影响市容。你好，王源，快请进。我们之前打过电话的，我是人力资源总监何春光。何先生好。别客气，叫我拍这个就可以了。坐。吃个樱桃吧。啊，不用了。刚摘的。不用客气，谢谢。我们叫你过来呢，是有几个问题要问你，这是人才档案要求的。目的呢，想了解一下你的工作方式，以便于我们以后开展工作。这个我知道，你问吧。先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吧。我叫王源，05年毕业的，专业是英法双语国际贸易。毕业之后，先后在几家公司做销售主管，同时也做一些行政方面的工作。就这些。我看你上一次离职在3个月之前，那这3个月当中，你都在做些什么呢？
离职后的这3个月，一方面是想让自己充充电，另外一方面是在等待一个更适合自己的工作机会。你之前的工作是销售管理方面，而这份工作更偏向于行政管理方面，这两者之间的变化，你是怎么想的？我认为管理和销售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与人打交道。我之前有比较丰富的客户经验，培养了自己良好的人际交往能力和沟通能力。我相信这些经验可以用在日后与同事的沟通理解还有共同进步上。毕竟人与人之间最重要的还是沟通嘛。那你觉得你的优点是什么？我认为自己最大的优点呢，就是细心、耐心，团队协作能力比较强。没有缺点吗？喜欢喝酒，多过喜欢喝汤。行，没有问题了。你的办公室我们已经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过来上班。记得过来找我签合同。哦，谢谢。还有就是我代表人力资源部。哎，女王驾到！哎，你相亲相怎么样啊？特别无聊啊，见了一圈没一个合适的，气死我了。嘿，朋友 ，What's up？ 他怎么了？不是准备入职了吗？别提了，他今天第一天上班就把他们公司的人力资源总监给打了。啊？你打人？真的假的？哎，韩文静，你这态度不对啊！真的假的？你会打人啊？哎，快跟我说说呗，说说呗。哎呀，我觉得他想轻薄我。哎呦喂，轻薄这词儿我好久都没有听见了，咋轻薄你的呀？说说看嘛。你说你开门就开门吧，你离我那么近干嘛呀？都快开门！哎，这事儿我感兴趣。来来来，案件从严，快点快点，来嘛来嘛。来，当时你在哪儿？在他办公室门口。门口。来，这就是门啊。那个我面试完之后，我就往门口走，然后他从我身后过来，然后就这样。这也太难了，人家就给你开了个门好吗？我看他也是想给你开门，可是我觉得他离我太近了，所以我就下意识的打了他。真没意思，我以为怎么轻薄你了呢？自恋狂啊！你们都觉得他是给我开门啊？哎呀，完了，那他，那我因为误会打他，那我这合同还没签呢，他们肯定不会再用我了。赶紧呀，想办法啊！想什么办法呀？没把我当韩文静抓回精神病院就不错了。哎，我现在有孕在身，请注意胎教。哎，你赶紧跟人道歉去吧，你就跟他说，我有特别严重的心理阴影，有一种病叫什么来着？思念。那是一首歌好吗？叫被迫害妄想症。你把他当色狼，所以把他误打了。对，文静说的对，赶紧跟人道歉去。道什么歉呀？现在是午休时间。大姐，这是私事儿，不然呢？你再开个新闻发布会，跟世界澄清一下。对啊，发个微博什么的嘛。快去啊！快点儿！报！哈哈哈！进。何总监，我是来给你道歉的。我正想给你打电话，让你提交一份医院出示的精神状况鉴定。实在抱歉，我不该那样，我是有点冲动了，对不起。我希望你能够不往心里去。你不用道歉，我一直想不明白你为什么要打我。你突然离我那么近，我也不知道你是，我以为我要非礼你。那看来以后我不能随便帮女孩子开门了。
因为之前罗总和我提过你，提了很多，所以我对你有一种特别的关注。可能今天我显得太随意了。何总监，实在对不起，我可能是第一次跟您见面，我有点紧张，所以我想多了，对不起，真是抱歉。既然是误会，那就算了。你在工作中不会这么容易激动吧？啊，不会，肯定不会的。你看，你现在就很激动嘛。那这件事情，罗总不知道吧？不知道，都说了是误会了，何必让他知道？何总监，您真是太好了，谢谢。来，大家听一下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新来的副总，慢性项目的负责人，你自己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王源。大家欢迎。小北，你看到了吗？啊，这是我的办公室，我有自己的办公室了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我的办公桌比我家的床都大。胖子，我也不知道你能不能收到这条微信。我想告诉你，我已经找到工作了。多亏了你那张邀请函，谢谢你啊。你现在在哪个城市呢？你过得还好吗？我有自己的办公室了。文静，告诉你个好消息，王源入职了，晚上给他个惊喜啊！这是我第一次相亲。我也是。啊，是吗？太好了！我听说现在的年轻人在外边参加什么8分钟啊、一见钟情的活动，相亲相的都皮了。我听说过，但我从来不去。找到共同点了，我从来没谈过恋爱，没处过女朋友呢。文静，没事，你接着说。王源入职了。我说完了，你呢？什么呀？你谈过恋爱吗？谈过啊。谈过几次啊？你怎么了？女的算不算？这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就过来啊。我有事先走了。你还没告诉我你谈几次恋爱呢？等我算清楚了，我一定告诉你。恭喜王源升职！恭喜！来，为了庆祝你升职，我有个礼物要送给你哦。诶，我在网上学了一首歌，嘘，安静。
姐是老中医，专治吹牛皮。哎，头疼脑热血压低和姐没关系。姐是老中医，从不吹牛皮，一向不靠搞关系，姐就靠自己。姐是老中医，专治不服气，自力更生还打同事，她当上了经理。为了庆祝王源升职，今天晚上酒水我请。干杯！干杯！恭喜！要是胖子在就好了。哎，啊我是按进货价给你结的账啊。啊！哎呀，要是我能喝的话，生意会更好的。我闻闻，我闻，哎呀，一股麝香葡萄的清香，太好喝。嘿，哎，我就喝一口。你疯啦！我就喝一口，喝完之后心情好好啊。你看，我天生就是喝酒的。我的生日是5月15号，对吧？天意，这跟喝酒有什么关系啊？15开了没有？哎，我昨天晚上还在想，我们应该每个股东做一个大单张，写上每个人喝酒的特点、陪酒的经历，贴在墙上。干嘛呀？就客人可以选择任何一位股东作为陪酒的人，可以赚点小费。哎，这个好啊！等我生完孩子以后再贴，行不行？哎，比如说周小北就写资深编剧、著名娱乐圈人士，未来的奥斯卡和诺贝尔的预备提名。什么提名啊？获奖者？对对对，获奖者，内定的，亚洲都认。哎，陪酒风格就是混酒小公主，千杯不醉，少言寡语，喝多了就睡。我来，韩文静，专业培训师，成中名苑，人送外号名苑韩。酒量一般，但是有酒胆儿。陪酒的特点就是边喝边吐，吐完了还可以接着喝。哎呀，酒品是极差呀，最适合那种严重的受虐倾向、极具挑战精神的消费者。哦，是吗？想不到我这么重口味啊！到我了，王源，职业白领，外冷内热，具有专业和丰富的卖酒知识，属于卖酒界的种子选手。哎呀，一时失足啊，就被你这么提呀提，你准备提一辈子呀？你们两个什么时候能忘了这事儿啊？臣妾做不到呀！哎，胖子呢？胖子是复读机呀，喝多了不停反复的说话，每句话至少重复3次。还不如复读机呢，复读机你摁他讲话，你不摁他也不讲话呀。王源，你想胖子了？我没想他，他肯定说没想。哎，丽丽给你求婚了吗？还没呢。哎，你们知道吗？戒指不见了，哪儿去了？我不知道呀，我整个家全找遍了，没了。希望越大，失望就越大。哎，说不定是跟你去调尺寸呢，有可能。哎，我觉得应该改啊，把这戒指改这么大个，挂脖子上。嘿嘿，我终于结婚了，选我，选我，选我！你怎么不问问丽丽啊？我问她干嘛呀？问她就没惊喜了。不理他，咱们喝酒。哼，有人就是不能喝。我闻闻也好。猪说真逗。行了行了，今天不跟你聊了，我还有事儿呢啊，拜拜。源儿，王源，胖子联系你了吗？没有，你怎么还没睡呀？我没睡呢，我刚跟一网友聊天呢，叫关关雎鸠。每天都在微信里给我说各种搞笑的段子，逗得我都不行了。
叫什么？关关雎鸠？对，叫关关雎鸠。啊，请进。中午饭怎么解决啊？何总监，我一会儿随便在下面吃点就行了。刚好我也没吃，走，我请你。不好吧？你刚来，带你熟悉一下周围的环境嘛。也好，不过我请，就当是正式道歉了。行，一巴掌换一顿饭值。趁现在有仇报仇，有冤报冤，吃完这顿饭以后不许再提那些事儿了啊！听你说这话怎么这么吓人呢？我有2个朋友，他们平时都这么说话，跟他们时间长了，我也学坏了。他们也动不动就打人啊？哎，你怎么又提了？这顿饭你请啊！好，我不提了，我不提了。你哪儿人呢？四川。哇，四川，我妈也是四川人啊。真的吗？哎，也算半个老乡啊。对呀。哎，来，上班第1天遇到老乡真不容易，干了。半个老乡。哎呀，不行，得抓紧时间吃，赶紧！服务员买单。这位先生已经买过了。哎，你什么时候买的单啊？这儿我熟，第一次当然我请了。不是说好的我请吗？不着急，来日方长，你有的是机会。嘿嘿嘿，请，一回呀，甜甜的。我，这怎么了？怎么办呀？这也算是咱们的意外收获，弄回去。就一个相机，一个手机，一个钱包，里边200块钱。就200块钱。电话有电吗？有。打电话。打给谁呀？翻开电话号码本，挨个打，蒙着一个算。我想喝酒。喝什么酒？我给你调好了，孕妇果汁。孕妇果汁啊，好喝吗？行啊，李李，你挺贤惠啊。谁啊？胖子。胖子啊？接啊！他早上刚给我打完电话，怎么现在又打电话？他在哪儿啊？不知道。你看看。喂。喂，你还记得我吗？你谁啊？这不是胖子手机吗？通了。告诉他啊，郑远东在咱们手里边呢。告诉你啊，郑远东在。喂，我告诉你，郑远东现在在我们手里边呢。下午准备20万，不许报警，否则我们就撕票。待会儿我就把卡号发给你。哦，那你们就撕票吧。啊？什么意思？怎么了？现在骗子骗术越来越高明了，告诉我胖子被绑架，让我明天准备20万，否则就撕票。哼哼。他这手机丢了，让什么陌生人捡着了？他不会真出什么事儿吧？不可能，没事儿，不是说上午刚打过吗？李李，那什么东西你给我吃一口呗？油炸的不能吃，这个。他们要是不相信怎么办？给他拍照，发过去。哎，把这个卡这样的发我。哎。
怎么了？胖子真被绑架了？真是胖子啊？怎么可能？光天化日之下真的？这真的是胖子？他不会已经被撕票了吧？这什么？银行卡号都发过来了？应该不会那么快。不是，冷静冷静。如果胖子真的被绑架了，为什么不直接跟他家人联系，要给你打电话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他上午给我打过一个电话，他说他在外面旅游呢，语气醉醺醺的，还问我去不去。但是不是绑匪看见我们俩通话记录，就给拨过来了？哎呦，这胖子也太倒霉了吧！800年难遇的事都能让他碰见。他在非洲不是让人劫过一次了吗？这回肯定不是恶作剧了。看着不像，怎么办啊？你们快想想办法吧，怎么办呀？打回去！快！关机了，报警啊！你说这家伙喝多少呀？啊？哎，你说他们真能给我们钱吗？那就看他的造化了。那要是不给呢？弄死他！弄死他不好办。别！哪儿来的给他弄哪儿去。哎，他要是一会儿醒了看见我们脸怎么办？把你的衣服脱下来，给他脸蒙上。啊。哎，他是不是死了呀？今晚上我俩别想睡了。对，然后我们就来了，基本的情况就是这样。你们说的我已经记下来了啊，我们会尽快联系当地的警方，对手机进行定位追踪。有什么消息我会尽快通知你们。如果你们有新的线索，希望跟我们取得联系，好吗？那我们先回去啊。谢谢。没事了。没事。你说杭州那么大又那么远，你说警察能那么快找到胖子吗？我看寻。那怎么办？要不咱们筹钱吧，万一过了时间绑匪撕票了怎么办？你放心吧，就胖子那体格，要撕票得撕上一阵儿。你别乌鸦嘴。我的意思说，大家不要太悲观。不行，我得去。哎，干嘛去？我要去杭州，你开车送我去机场吧。你一个人去啊？你放心，我到那儿会给你们打电话的。人绑匪可说了，不让报警。我知道，他们如果打电话了，转到我手机上。哎，他什么时候那么关心胖子？不知道。哎，你没发现他最近老提吗？哎，你们快点啊！来了，上胖子了。哎，老大，这天都亮了，还没人来送钱，怎么办？你们谁啊？小子，我告诉你，你现在已经被我们绑架了。刚才已经给你朋友打过电话了，让他准备2车。绑架？你们弄错了吧？我就来旅游的。再说我也没钱啊。你没钱没关系啊，你朋友有钱就行啊。密码是多少？喝多了，我忘了我。你的密码你忘了？不知道就是不知道嘛。你小子是不是找死啊？是不是？啊！老大，打坏了就不好了，打坏了，你快说呀！密码是多少？哟，你还给我玩装死是不是？我有哮喘，打120。什么？打120。哮喘啊！老大，他有哮喘的，送医院吧，赶紧。你傻呀是不是？送医院，那不等于自首了？不是，那他死了呀！他打120。就这智商还绑架呢，跟非洲的比起来太业余了吧？
谢谢啊。哎，杭州电话，快接接。喂，哪位？小北，胖子，你人没事吧？我喝醉了，手机被抢了。人没事就行，人没事就行。哎，对了，王源去杭州找你去了。啊？他来了？小北，我刚下飞机，正往城里赶呢。什么？他在哪儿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，我这就过去。汉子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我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要开这种玩笑？你知道大家有多担心你吗？我开什么玩笑了我？你不是说你被绑架了吗？你为什么会好好的站在这儿？那难道我要被绑匪杀了你才高兴吗？我高兴。我才正式上班1天，我就请假来找你了。你不觉得你跟我开的这个玩笑让我付出代价太大了吗？你不说我还忘了呢。您现在都是副总了，日理万机的，这算什么呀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对不起你啊，我耽误你时间了，我被绑匪绑架了。那你回去啊！我跑到这儿来找你，你就这么跟我说话？对啊，我都说对不起了。对不起，我喜欢你。对不起，我老在你背后悄悄的帮你，也不问你愿不愿意。我对不起你，老让你觉得不管你怎么对我，我都应该笑脸相迎在这等着，是吗？我是个人啊，我是个男人，不是你招之即来挥之即走的工具。没错，对不起，该说对不起的是我，不是你。原来你一直觉得我在利用你。利用你喜欢我，让你帮我照顾我妈；利用你喜欢我，让你帮我找工作，让你为我做一切事情，对吧？我从来就没说过你利用我，我心甘情愿的，我活该啊！活该！你再也不用对不起谁了。我早知道是这样，我就不该为你担心，我就不该来找你，我更不该喜欢你。放开我！说什么？你说你喜欢我？你听错了，我怎么会喜欢你啊？我有病，我是个傻子，我跑这么大老远的来找你，你放心，我永远都不会来找你了。王源，听我解释，王源。我不听，你去死吧你！胖子，你没事吧？胖子，你怎么了？胖子，你别吓我呀，胖子！胖子，你别吓我，胖子！胖子，你别吓我，胖子！你骗我！你骗我你！我被劫匪绑架是真的，这下骗你了。你想死？你吓唬我？想死我也不敢。我死了，你怎么办？我跟你讲，那劫匪发火要打我，我一害怕，我怎么办？我装飞机走了，跟吓唬你。没想到这劫匪吓跑了，我东西都没丢。是吗？啊，哎，你没挨打吧？没有。不对呀，不是通常都是先挨打，然后再索要钱财吗？为什么没挨打呢？
我估计啊，他们俩已经是小混混，想弄点钱，所以没敢打我。哦，来，给你压惊压惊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我真没想到你能来，我心里这嗷嗷激动，这心里这跟扔桑拿似的。这杯啊，我自己干一个。胖子啊，谢谢你那张请柬，不然我连工作还找不到呢。我干一杯。你这还跟我客气啊？拿我当外人？行，我错了，我自己再干一个。我错了，我不该把你当外人。为了咱们俩都错了，来，干一杯，来。行啊，胖子，载誉而归，衣锦还乡啊！你死胖子，吓死我了！我求求你们俩就别取笑我了啊！哎，你是不是觉得王源疏远你了？你就用这种方式来引起他的注意呀？没有，我已经向王源赔礼道歉了。光道歉有什么用啊？怎么着也得把来回路费给报了。报。哎呀，走吧，上车吧。走。李胖子来了，回来了。哎，我说咱们今天是不是得开瓶酒庆祝一下？我帮你啊！我自从不能喝酒之后，倒酒是100好手。胖子，参观一下。好嘞。丽，那个，张军哪？你酒吧不是缺人吗？你看胖子现在没找到活，你不如拉他过来一起干啊。哎呦，胖子要是能来帮我，我省心多了。那你帮我问问他呗。帮你问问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跟胖子你们俩互相了解，而且他这人又老实又踏实，是吧？你们俩要是在一起干，肯定特合适。说心里话，你怕胖子再跑吧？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啊！我好心帮你介绍人才，你不感谢我还挤兑我是吧？行，回头我帮你问问，看他愿不愿意啊。他要是不愿意怎么办？他要是不愿意，我也能把他聊成愿意了。那这事儿交给你了。酒来了。胖子，我倒，倒酒好手，倒酒好手。香是你。哎，你们一会儿慢慢喝啊，我就先走了。你要去哪儿？压轴相亲哦，你是要见你那个神秘网友是吧？估计这次能成吧？那要是不成怎么办呢？还不成？再不成我就坦白从宽了。我快烦死相亲了。再不成你就可以找阿炳去。哎，对呀，你说的太对了，你这个畜生！你快去吧，你这个畜生！有什么好消息立马通知我们啊！去吧。哎，我的钥匙。拜拜，慢点啊！再见。拜拜。哎，咱们来干一个呀！来，这次呢就为了胖子成功脱险，来 ，Cheers！Cheers！我接个电话啊。你这次可把王源给吓死了。喂，罗总，我去给你拿纸巾。回来了。好，我知道，我马上就过来啊。哎，好。我得走了啊，公司找我。胖子啊，咱俩得喝一杯啊。好啊。怎么了？文静。
我去，等人呢？你在这儿干嘛呀？我也等人呢。等死啊！死一边去，别在我面前碍眼。我陪你会儿，你等的人不是也还没来呢吗？他来我就走。真是的，迟到也不打个电话，不靠谱，不适合做老公。等男朋友呢？管着吗？没见过面的网友，腿好了？早就好了，没留下后遗症啊？嗨，横竖也是你撞的，留下后遗症我也认了。真贱！你等的人也没来？没有。我最讨厌人迟到了。哎，要不然你给他打个电话问问他到哪儿了？用得着你教我呀？你死一边去吧！哎，喂，喂喂喂喂喂，喂你妹啊！你就是那关关雎鸠，你就是那个贝卡贝卡。一直以来是你跟我在网上聊天。我想问呢，刘岩啊，你有病吧？怎么了，文静儿？这简直太巧了，这简直就是天作之合，你跟我姐太有缘分了。你还装？行，别生气，乖啊！我承认，我就是那关关雎鸠。你简历不是说你从事时尚业吗？那你那简历上不还也写着温文尔雅、大家闺秀呢？哎，文静儿，文静儿，听我说，我好不容易把你骗出来了，你总得让我把话说完吧？我准备了那么多话，你给我赶紧的！你说咱俩好好的，为什么就分开了？你忘了我们怎么分手的了啊？刘搞定！你还因为这事儿生气呢？我那不是被一时的喜悦我冲昏了头脑吗？你想我追你多少年？不说8年抗战也差不多了吧？不过你生气也挺好的，生气说明你在乎。放屁！谁在乎你啊？咱们俩真的就不能再从头开始了吗？就是不死心是吧？不死心。行，我告诉你，我现在没心思跟任何人谈恋爱，我只想结婚。结婚好啊，结婚！我爸妈天天逼着我结婚呢。咱们可以先结婚后谈恋爱。滚蛋！后谈恋爱也没可能。我告诉你，我怀孕了，我妈不让我做单身妈妈，所以我得赶紧找一个人，说白了就是假结婚。你怀孕了？怕了吧？我怕都没怕，这谁的呀？肯定不是你的呀。那肯定不是我的。那你为什么？为什么还要生下来？你为什么还把他生下来？我喜欢孩子他爸，明白了吗？以后不要再阴魂不散的缠着我了。曼秀总部的销售代表3号就到国内跟我们谈判，但是现任的消息，他们会提前1天到，私下跟孙总见面。目前了解的情况就是这些。首先应该大量的收集资料，包括市场数据和法律条文，看有什么是有利于我们的，争取在3号的谈判中占主动权。这一块你来办，相关的材料我让人给你准备。接着说。其次就是针对孙总所提出的佣金问题进行协商，在2号之前让他和我们达成协议。思路是对的，不过曼秀总部的态度好像比较坚决，我怕孙总抢先一步跟他们达成协议。我跟孙总见面的时候，可以先试探一下他的态度。合同上写的是不允许他们私下谈业务，但如果他们钻这个空子，一定说是朋友关系，我们就不能直接露面。所以这件事你一定要处理得聪明一点。我想想办法吧。这个项目对公司很重要，我对你期望很高，加油。那我先走了，还有很多资料需要准备呢。常来啊！再见。哎，你有没有发现王源跟胖子不太对劲儿啊？没发现啊？怎么了？
这俩重色轻友的家伙，等着！什么情况？哼！哎，谢谢，来吃着吃吃。胖子，你从杭州回来了，接下来什么打算？哎呀，还没想好呢。不过走了一圈，还是觉得这儿好。我给你点建议。我人家酒吧开业了，虽然是个小本生意，但我对自己的期望值特别高。酒吧基本上什么东西都完善了，就差一个合伙人。你这两天没什么事儿，这样，你先在酒吧待几天，你感受一下。你要觉得行，咱们俩合伙，你入干股就行，行吗？不，你别这么快拒绝我，你想想。你也别提什么干股不干股的，这酒吧你投了多少钱，我都出一半。啊不，我找你不是拉投资的，我。丽丽，说这些没意思了。你找我是因为你信任我，我在外面打工这么多年，给别人打工打地了，能跟哥们一块创业，这不挺好的事吗？你要是不嫌弃，从今天开始，咱们就是真正的中国合伙人。啥呀的，太痛快了！你还是考虑考虑，干我们这行风险特别大。干什么没风险啊？对吧？你趁着年轻赌一把嘛。再说了，我非洲了回来还有积蓄呢。有多少？王源我都没告诉，能告诉你吗？反正不管赚了赔了，一人一半。胖子，哎，我就不跟你客气了。既然你这么说了，咱哥俩好好干，争取只赔不赚，只赚不赔。好，有福我享，有难你当。好。人们风花雪月，朝三暮四，暗度陈仓，愚不可及的在肮脏的空气里说着由衷或者不由衷的话语。这不是我那个话剧吗？谁给我放网上去了？来了。啊，哎，胖子，你怎么跑过来了？我以后天天都在这儿。为什么呀？我也这儿员工啊。你别闹，胖子不是员工，从今天开始我们俩合伙干酒吧。10月火一个。你们俩合伙？这么大的事儿，我为什么不知道啊？你刚进来之前，我们刚商量好。李李，出来一下。你最近变厉害了呀？什么事儿都瞒着我。你是说胖子来酒吧的事吧？这只是其中一件。王源来找的我，他让我跟胖子聊聊，把他留下来。王源来找的你啊？我觉得你说对了，王源绝对喜欢胖子。干得不错。还生气吗？还有一件事儿，关于你的。我怎么了？是不是你把我那视频给我放网上去了？啊，你看到了？我能看不见吗？那么多人艾特我。我拿你的碟回去看，我发现里面有好几段我特别喜欢，我就把它摘出来放在网上。没想到点击率太高了。你是嫌我被人骂的不够是吧？有人骂那是好事儿，你最起码有人知道啊。这什么心理呀？不，你没仔细看吧？夸的人不少。要不能把咱们视频推荐到首页上吗？怎么可能会有人夸？当时首演完，网上就骂声一片。谁骂呀？不，谁骂？就看话剧那几个人啊。不，大多数人没看过。这2天挨个评论我可都看了，很多人喜欢，尤其是咱们年轻人。有争议那是好的作品。你见过有什么东西是所有人都喜欢的吗？那倒也是。想明白了吧？你要从失败中吸取教训，多听听我们大家的意见，你以后会写好的。可是现在还是没有人找我写剧本。会有的，我给你祈祷啊，祈祷会有的，会有的，会有的。哎，对了，我得去找韩文静，我得看看她相亲相的怎么样。走了。你怎么那么忙呢？你真不靠谱！说好相亲完给我打电话，为什么不给我打电话啊？
因为我不想跟你提这件事情。为什么不想跟我提这件事啊？因为你无法想象那个人是谁。金城武啊？是金城武就好了，这人你还认识？我认识？太认识了。谁啊？刘岩。哎，你们俩太有缘了吧？有什么缘分？知道是我，他故意的。他为什么要故意啊？谁知道啊？哇塞，跟他在网上聊那么长时间，我居然没发现。我估计是他太喜欢你了。哎，你怀孕的事儿你告诉他了吗？我告诉他了。他怎么说啊？还能怎么说啊？吓跑了呗。完了，这回真完了。你这压轴相亲没成功，砸手里了。再想办法呗。我有个惊天大的秘密，要不要听？什么秘密？胖子跟王源在杭州那一晚上，俩人在一块儿了。真的假的？王源告诉你的？没有，我看他买药了。什么药啊？事后吃的药呗。哇，这王源太不够意思了，这么大的事儿居然不告诉我。得警告胖子，让对王源好一点。那必须警告他呀。什么玩意儿？喂，你好。对啊，是我。啊，我平常也不太上网，所以我不太知道这个消息。谁呀？才哥。哎，免提呀？那个谁？在网上关你的资料特别少。你能简单回答我几个问题吗？好啊，你问吧。你能不能简单的描述一下您自己啊？我呀，我身高1.68米，体重47公斤。哦，您是哪年出生的？去表这个我可能不太方便回答你。那对不起，那您的生活理想是什么呢？随遇而安。喂，喂，你好，是随遇而安。对不起，我信号不好。我方便了解一下您现在的感情生活吗？好啊。二婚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在一神经病院里，我找个安静的地方给你打。这份代理协议是谁签的？我们老板在几年前签的，签的时候也咨询过律师。看来你们老板找那个律师水平实在不怎么样啊。我收费很高，为了给你省钱，我也不跟你废话了。这个协议上明确写明，任何一方都有权利提前6个月发出书面通知，无条件终止此协议。这个我看过了，就跟南京条约差不多，所以我来找你，看看这上面有没有其他的疏漏可以利用的。没用，这个协议完整了保护了对方的利益，从法律方面没有任何方法可以解决。我建议你们从绑定客户入手吧。跟我想的一样，谢谢你啊。丽丽，跟你商量个事儿行吗？你能把空调打开吗？热死我了。开什么空调？省点电吧。也是啊，这白天一个人都没有。一个人都没有，怎么办呀？这光靠晚上这点酒水钱，咱们连房租也付不起。是，可是谁白天喝酒啊？哎，丽丽，最近我去周边的写字楼转了转，吃饭的地儿特别少，而且一到饭点儿就排大队，吃的也是千篇一律，不好吃。我经常吃，那饭菜太一般，没办法，当维生素吃呗，能吃饱就行。哎，丽丽，以后咱们中午啊，干脆给写字楼午餐派送得了，要么来店里吃也行，反正地儿闲着也是闲着。这样你能开点空调，让我凉快点儿。哎，你这想法不错呀，但是干这种事儿又得一笔钱啊。干嘛？我做不就完了吗？你会做菜啊？哎，我在非洲被人绑架的事你知道吧？我跟你说，不到2个星期我就瘦了20多斤呢。后来我就跟劫匪商量，我做饭行不行？结果呢，不光是我胖了，
连劫匪都胖了。哎呦，我在非洲最大的收获就是，不管是什么食材，只要是能吃的，我都能做成美味珍馐。后来我被解救的时候，好多劫匪都哭了，说再也吃不到中国食物了。真的假的？是？当然是真的，我骗你干嘛呀？你等着，我给你做去。喂，你好。哦，前程无忧啊。啊，更新简历。哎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已经有工作了。嗨，小生意。好嘞，谢谢啊，再见。你说这留言是不是有毛病啊？都什么时候还跟人瞎起哄，太讨厌了。我看他不想无理取闹，他跟你玩真的呢。走，看看。孕妇装前头呢。哎呀，郑小北，你一点都不懂我。你说这衣服我穿会不会太紧啊？不会，挺合身的。啊？有没有小一号啊？这个衣服没有了，是最小的了。没有啦。这个尺码的衣服您穿正合适，不用再小了。它洗完之后会不会变小？这件衣服不能用热水洗，得用冷水洗，要不然会缩水的。是吗？那就要这件。你有病啊！哎呀，我没几天好日子过了，再过2月我就变宽了、变胖了，正常的衣服我都穿不了了。得趁现在赶紧享受一下搭上胖钱的末班车嘛。再说这身衣服我生完孩子后也都穿不进去，还能督促我减肥。哎，听说现在奶粉都320块钱一罐了，你可得好好加油啊！放心吧，他可以的。哎，服务员，快点儿！来了。什么？这太简单了。简单，尝尝。还不错啊。哎，真不错，胖子，你手艺可以啊。还行吧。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盒饭。从明天开始，挨个写字楼绝送餐，开业初期咱免费试吃。必须的，10月火一炮！哎，你们俩干嘛呢？非得叫我下来？我那边办公室都订好盒饭了。你别说啊，还真有那么一些不一样。神经兮兮的，你们说什么呀？脸上是散发出一股成熟女人的美。胖子牌面膜让你皮肤光滑、雪白粉嫩。你说什么呢你？哎，我看到了，手工纱呢？没了！胡说八道什么呀？讨厌！你就招了吧。我招什么？招你跟胖子在杭州到底发生什么了？对，把你俩犯罪过程详细的给我讲一遍。你是说胖子被绑架的事儿是吗？不是，说你们俩。我们俩什么都没有。真没什么？没有啊，我们那天就是在杭州，然后我们俩都喝多了，然后就各回房间睡觉了。得了吧，我都看见了。你可真是编剧，都看见了，张口就胡来。你就是不说是吧？你跟胖子现在到底什么情况？朋友？男女朋友？热恋中的男女朋友？我跟他还跟从前一样，你们俩找我就是为了问这个呀，可真够无聊的。我回去了，我办公室还有一堆事儿呢。王源，你这么抠的人，免费午餐不吃，肯定有问题。我订了盒饭了。偏执。问他没有用，咱们得去问胖子，在胖子那比较容易突破。对。
哎，找我，王源。你没跟小北他们说什么吧？说什么呀？就是杭州那天晚上的事儿。没有，我什么都没说。那就好，他们一定还会问你的，你可千万别说啊，不然他们俩不知道怎么吓唬我呢。哎，我知道了，我什么也不说。那我挂了啊。不。胖子，哟，郑老板亲自擦桌子呢。请人不还得花钱吗？赶紧里面坐。哎，李李呢？啊，丽丽出去采购去了，你找她？我不找他，我找你。来，坐下说。喝点什么吗？不喝了，找你说点正事儿。胖子啊，有个事儿想求你帮忙。只要能帮上忙的，我一定全力以赴。哎呀，这不是不好意思说吗？在求你帮忙之前，我们得跟你确认一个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你跟王源现在什么情况？没什么情况，一切正常。就是还跟以前一样。朋友关系。没什么特别的。没有。哦，这就好办了。文静，你说吧。我怀孕了。哎，我听李李说了，家里人还不知道呢，所以我得找个男朋友带回家，不然我爸我妈该怀疑了。眼看吧就瞒不住了，我必须得给这孩子找一名义上的爸爸。好，但你看我一直在相亲吧，这么长时间没一个合适的，明白了吗？我没明白啊，我能帮什么忙啊？你怎么那么笨呀？文静就是想让你假装她男朋友，跟她结个婚，应付她爸妈。跟他结婚？你跟我结婚怎么了？多好的事儿啊，买一送一的，我还有点配不上你啊！这忙我闭嘴，你必须帮！闭嘴！我下来吧，胖子。有什么呀？不就是见父母吗？不就是见家长吗？能怎么着？对啊，这有什么的呀？胖子，我跟你说，你表现好一点啊。哎，你看我这衣服，这发型合适吗？特别好 ，very good。哎，你跟我爸在一起的时候千万别紧张，不管发生多大的事儿，有我在，别怕啊。怎么着？你爸还吓人啊？他吧，就是气场比较强大，跟他说讲话的时候吧，有点心虚，可能以前当领导当惯了。对，所以你一定要注意，千万别露出破绽。一旦你露出破绽，你就死定了。死定了，大不了就挨顿骂呗。骂，急了还会打你呢，打你不解气还抓你呢。走啦，走啦。我腿不太舒服，我去看看腿。别演啊，别演。不是，你看我空手来的，我怎么去买点水果吧？哎呦，择日不如撞日，乖啊！不是，我说别这样，不是，我说你们这是来真的呀？你们？哎呦，胖子，你以为呢？我还以为你们开玩笑呢。本来是想跟你开个玩笑，让你跟我们说实话，结果你也没说呀。反正我也着急结婚，你就跟我假戏真做吧。不是文静，我真不能跟你结婚。这是你最后的机会了，你要再不说实话，你就只能跟我结婚了。胖子，你跟王源到底在杭州怎么回事？招了吧？说不说？说呀！你跟王源上床了？什么？上床？安静！给胖子，跟我朋友。胖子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呀？打赌。
你们这是伤天害理！你们罗总经过仔细考虑，决定降低佣金5%，这个折扣可是前所未有的。我个人觉得很有诚意。什么时候？是等现在的合同到期以后吗？不，如果您同意的话，我们可以签一份补充协议。从下个季度开始，我们就可以按照这个来执行了。不过，我们有3个条件。你说。一是我们的合同期限需要延长。几年？3年。还有呢？2，这是一份保密协议，只针对凯盛，您不可以私下通知伟成的方总。这个我明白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告诉他的。第3，在我们和国外总部谈判结束之前，您不可以与他们有任何的接触。这个我知道。您看这个让步您还满意吧？还可以。你这样吧，你让我考虑考虑，过2天我给你答复好吗？需要有多长时间啊？你这样，我看看我的日程啊。这样，孙总，您看2号可以吗？哎呦，2号我有个接待，这样吧，3号之后可以吗？没问题，咱们电话联系。好吧。不打扰您了。哎，来瓶最贵的哦，再给孕妇来瓶矿泉水，今天我买单。我身高1.68米，体重48公斤。我喜欢的生活是随缘，平时都是靠跟人打赌维持生计。什么情况啊？这么开心啊？我在模仿周小北接受记者采访的贱样子。你被采访啊？不知道哪来的记者，当时旁边还有不知道哪来的神经病。那我回头得看看呀，这是要火了呀！哎呀，他已然把自己当成女明星啦，民间剧。好，我这先收了啊。王源，他们都知道了。看见没有，这就是典型的泄了真气以后的样子，累的。就是以前当保姆呀，去卖酒啊，从来没见他这样过。可不啊！你们俩说什么呢？我们俩在讨论一个女孩变成女人的过程。死胖子，这点秘密都守不住。你还真不能怪胖子，你都没看见他那惨样，差点就跑路了。行了，我招还不行吗？我们俩那天晚上都喝多了。哎，这不是好事吗？干嘛还吊着一张脸呀？胖子不行啊！你说什么呢？我不是因为这个，我因为公司的事儿。公司怎么了？老外要来国内跟我们谈判，但是会提前到1天，跟国内的经销商私下会面。他会在北京转机，我打算明天飞北京，跟他坐同一班机回大连，争取在飞机上就说服他。有把握吗？没有，可是不能让他们俩见面呀。他们要是一旦见面，我们之前所做的努力就白费了。不是根据合同，他俩本来就不应该见面啊，这也太无耻了。可是没办法，他说他见朋友，你有什么证据证明他们是在谈业务呀？是很过分，不能让他们阴谋得逞。哎，是不是只要不让他们见面，这事儿就成？对呀，可是他们俩肯定是提前约好的。什么时候到啊？后天。你有什么办法呀？别吵，别吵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回回都是我？哎，为什么不能是你？你有一个男朋友，他不行，那不能回回都是我。那行，我出。我觉得1为什么？2为什么？是我跟他。就这么定了。明天你就放心去北京，要是在飞机上能搞定最好，搞不定我们就执行备选方案。这样能行吗？那还能怎么办？你有更好的办法吗？值得一试。不是这头等舱，可是头等舱机票好贵啊，我好心疼啊。王源，我告诉你，人得往前看，你舍不着孩子，你套不着狼。
我那老板他也，你要搞不定这老外，你的工作能不能保住还是个问题。这点钱算什么？哎，保胎啊 ，sorry 啊，宝宝，妈妈有点激动，就你这点出息。行吧，那个，我先回去了，我回去准备准备。胖子，送你家王源回家啊！哎，我是个孕妇，我先走了。送啊送啊！小北，我先走了啊，慢点啊。王源，你生我气了？我跟你说了，别让你告诉他们，你为什么还是要告诉他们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也不想说，可我要不说，韩文静把我拉上去结婚了就。你有病啊！韩文静能看上你吗？我怎么了？我也不缺胳膊少腿的我。你也不想想，韩文静就算是拉人结婚，也得找个跟自己般配的人。那我不知道，我当时真的是害怕了。你想过我吗？你知道我什么感受吗？你知道他们俩怎么笑话我的吗？他们俩也不是恶意的，过2天也就忘了。再说，以后他们也会知道的嘛。以后，我本来觉得你挺可靠的，我没想到你也这么没出息，这点秘密都守不住，你谈什么将来，说什么以后？我拿什么相信你啊？我们已经，再说小北说你是，我是跟你，那又怎么样啊？这能代表什么呢？我必须要跟你在一起啊！王源，你别生气，你听我解释，你别着急啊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负责？你没吃药吧，胖子？我用得着你负责吗？这么多年一个人都过来了，我一个人工作，一个人生活，我已经都习惯了。我本来以为你值得托付，你值得信任，可是没想到你也是这样的。是我错了，我才有病，我才应该吃药呢。干嘛？忙完了吗？我想跟你谈谈。说吧。我这2天仔细的想了，樊斌，李李，小美，哎，我刚才看见那个胖子了，为什么他不理我呢？什么情况啊？小北，小北，干嘛？啊，我来就是来祝福你们新婚快乐，白头偕老，海枯石烂。哎，喝什么喝？这是喝呀啊！老规矩，3杯啊。樊斌，樊斌，大了。怎么办啊？他现在住哪儿啊？我不知道啊。要不然把他送回他父母那儿吧。这也太晚了，不好吧？父母该担心了。那怎么办？没事。啊，走吧。那睡会儿。估计天亮前他是醒不了了。今晚就让他睡这儿吧。哎，你刚刚不是有事儿跟我说吗？什么事儿啊？啊，樊斌跟我说过2次，说咱们俩快结婚了，什么情况啊这是？你就不用保密了，戒指我都看见了。什么戒指啊？就你旅行箱里那戒指啊，我不是故意翻到，我那天不小心就看见了。你是说那金戒指啊？嗯，那我妈的。你妈的？我妈给我妹的。你妹的？哦，不是，那怎么戒指里有一个英文字母 Z 呀？这不是周小北的周吗？我妈姓张，工厂长 Z 吗？大头啊，
小北，我去吧，我去吧。哎，喂，王源，到家了吗？那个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怎么样？起床了？哎呦，哎呦，我怎么在这儿啊？说，再说，我不了解你啊。喝完酒，第二天醒的比谁都早。哟，咳嗽了。喝完了赶紧去上班吧，都几点了？辞了。辞了？对啊。那你现在做什么呢？什么都不干啊。哦，我能在你这儿住几天吗？怎么，不方便啊？不是啊，你觉得咱们俩现在的关系，你住我这儿好吗？行，我知道了。你现在住哪儿呢？李蕊把房子退了，我没地儿呢。没事儿，我在找房子呢。你先住我这几天吧，反正我也不经常回来。找到房子以后你再走。谢了啊，哥们儿。说那么多干嘛呀？刚去北京那会儿，住你宿舍大半年呢。走了啊。哎，哦，对了，你有钱吗？借我点儿。够了。嗯，够了，过2天就还你啊。老伴儿，下班了？你不是让我下班以后过来一趟吗？啊，对，坐。我有个事儿要向你请教。怎么了？是这样的，酒吧白天生意特别不好，我跟胖子准备往写字楼送餐。挺好啊。哎，回来了，怎么样？今天全送出去了吗？送是都送出去了，可不知道人家吃不吃。我找你来就是因为这事儿。胖子送了2天餐，反应特别不好，很多人接了以后直接扔了。你们那盒饭长什么样？让我参观一下呗。还有吧？剩2盒不够吃了。咱们俩这2天中午晚上都吃这个。这卖相也太差了吧！卖相怎么了？好吃不就得了吗？人家根本就不买，怎么知道你好吃啊？我觉得王源说的对。你不是去日本考察过吗？人家的便当长什么样啊？你就不能跟人家学学？对呀，我怎么把这事儿给忘了？你要从配菜上下功夫，要打绿色菜、健康油的概念，色香味俱全了，我就不信没人买。哎，王源，你太有商业头脑了。你跟胖子要是在一起做事儿，什么事儿都能成。你们俩天生绝配啊！咱们这件事要是成了，马上开一个独立的餐饮部，怎么样？行，就这么定了。明天我接着送。哎，那个多印点宣传册，然后咱们挨个楼发一下。印好了告诉我一声，我拿到公司那边去。我上班去了。谢谢。有空常来。我是客人吗？不是啊。
那后来呢？后来吐了一地，我跟丽丽一直收拾到半夜才回家。喂，胖子，怎么了？我在文静工作室呢。啊，那你过来吧。干嘛啊？我也不知道，胖子说他要过来。哎，你刚才说去哪儿了？后来呢？后来没后来了。后来我们俩谁也没再提这事儿，我连酒吧都不好意思去了。你都笑了快1个小时了，一会儿被抽筋了。啊，我不笑了，我不笑了。哎，那我采访一下你，周亚柏同学，你现在对婚姻是什么看法啊？我现在对婚姻吧，其实就像咱们小时候吃那爆米花，你记得吗？就最后都有啪那一下。其实我现在的感觉跟那个时候挺像的，就是既期待又害怕。不过期待多过于害怕。你怎么一点长进都没有啊？吃一亏不知道长一智，也不知道跟我学学。跟你学什么呀？未婚先孕啊？哎，这位小姐，你不要搞错哈，我是不婚先孕。哎，你爸你妈没逼着你相亲吧？哪壶不提提哪壶。天天逼着我不是相亲就要交男朋友，不是给我看照片就看八字，烦死我了。让他们俩知道我现在已经怀孕了，我估计我的天就塌了。算了，别说这事儿了，咱们还是把王源的工作落听再说吧。你不会是要打人吧？哎，王源骂你了，要是骂一顿能解决就好了。他打不过你啊？怎么了？还不是因为你们俩，王源真生气了。都怪韩文静，当初就是她逼我打赌的。你别收那钱啊！谁让你输来着？我跟你说，王源现在属于典型的恼羞成怒。他上飞机没有？让他回来，好好教训一下他。你别在这个时候添乱了。我觉得王源生气也不全因为这个。那为什么呀？胖子，你不知道吧？这2天对于王源来说特别关键，关系到他的前途，咱们就别添乱了。这么重要啊？我不知道啊。太重要了，估计啊，你也是被他当成这个排泄工具了。你也想说发泄工具吧？发泄工具。胖子，这样吧，咱们这段时间先别添乱，等过了这段时间，我帮你们俩和好。真的。嗨，你要干嘛？你吓死我了！我想跟你结婚。你是不是有病？直走左转再右转精神病院。我是认真的，我觉得我得帮你。谁帮谁啊？不，是你帮我也就是我觉得咱俩得一帮一，对对红。你看，你是想给孩子找个父亲，我呢是因为我妈身体不好，她老害怕她在有生之年都抱不上孙子，所以她老逼我。我又不是一个随便的人，我想来想去，咱们俩是最合适的。我是假结婚，你要想结婚找别人去吧。你假结婚，你小点事儿。你就算假结婚，你也不能那么随便吧？你也得差不多点，找个知根知底儿的吧？你现在这么黑灯瞎火的乱相亲，我都替你担心。你说，万一那个人要是有家暴呢？啊，他喝点酒，他对你还好，那要是对孩子，你说的我真是没想到啊。但你怎么能保证你就不是你说的这种人呢？我是什么样的人，你还不知道吗？我还不知道。是，我承认，我大学的时候我是耍过你。再说一遍。我不提了，我那个时候是年幼无知，但是现在我不一样了。我是真心喜欢你，我保证这就是我的亲生孩子。再说一遍。不是，我保证我会对像亲生孩子一样对他。你说的是真的？对天发誓。行吧，我知道了。我现在有个重要的任务啊，后天再联系你。好，慢点啊。哎，我等你电话啊。耶！要死！
座位靠窗。谢谢。Excuse me, Yeah, please sit down, please. Mr. Boy。哦，是的，您是？您会说中文啊？会听，简单的也会说。真好。哦，我是浩达集团罗总的助手，我姓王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您提前来中国了，为什么不通知我们一声呢？我好到机场去接您，显得我们太失礼了。没关系，我们待会谈安排在明天。今天我是来见一个朋友。啊，说到会谈，我们刚跟国内最大的经销商达成了新的协议。哦，是吗？凯盛的孙总，你认识吧？好像听说过。我们合作了很长时间了，而且一直都合作得很愉快。对于新的协议，我们双方都是非常满意的。哦，这样，那祝贺你们。谢谢。你晚上有时间吗？需不需要我们给你安排一个欢迎宴？不需要了，我已经约了一个朋友，然后明天我找时间拜访罗总。那既然是约了朋友，就不打扰了。需要我帮您订酒店吗？不用了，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我想休息一下。不好意思。你怎么搞的？哎呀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我这有纸，来，我先帮你拿一下，不好意思啊，对不起，实在是对不起，下次注意点啊，真的对不起啊。我还是听歌了，你们还听我旁边车钥匙借我用一下。去哪儿啊？管着吗？我没看啊。什么你没看？停门口呢。去哪儿啊？我给王源撑面子。注意安全啊。Hi, welcome. Yeah, thank you. “您好，您是？”“您好，我刚跟您通过电话，我姓周。”“我想起来了，您是包伟先生在国内的临时翻译吧？”“包伟还没到啊？”“我的助理已经去接他了，应该很快就到了。”“去接他了？
可是包飞跟我说他下飞机要临时去个地方，让我先过来这儿等他。哎，是什么地方来着？说他去哪儿了？什么时候到啊？没说。哎，现在老外都这样，我见多了。一来跟中国人谈生意吧，就好像高人一等。喂，人接到了吗？不是，飞机已经降落了。哎，我说你这办的什么事儿啊你？快去找去。这老外吧，还有一特点，就出门不爱带手机。我跟孙总约好了4点钟见面，为什么他还没到啊？啊，他呀，他这人吧，就是时间观念特别差，那个早晚有一天吵的。你能不能帮我打个电话催一下？打电话，好好打电话。孙总啊，你什么时候到啊？包卫先生都急了。哦，好好好，那我跟他说，你快点啊，拜拜。怎么样？他在见客户，说大概还得1个小时呢。太不守时了吧？就是太不守时了，他老婆生孩子都迟到。别生气啊。这老外怎么这么不守时啊？是啊，我这种事儿见多了。我跟你说，上次我接了一英国的，那人简直傲慢无礼，就跟我欠他钱似的。那你还给他干啊？没办法呀，家里弟弟要上学，缺钱呗。你看哈，就是国人企业不争气啊。就是啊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干了这么长时间，算是看透了，这些老外啊，没一个好东西，把多少人都坑了。所以能不跟他们做生意，千万别跟他们做生意。王源儿，孙总啊，怎么去那儿了呀？好好好，我这就带人过去啊，拜拜。怎么了？实在不好意思，临时换地方了，我开车带您过去吧。迟到就算了，为什么要换地方啊？对，我也不知道啊。老板就这脾气，多变。天哪！走啊，怎么搞？带您过去。Okay, we're here. I gotta go do a shoot. 来了，孙总。Hello, Mr. Bovy. This is Mr. 孙总，这是 Bovy 先生。没想到孙先生是一个特别不守时的人。会说中文啊？